内政部移民署针对有中国身份的台湾民众展开清查，目前有50个民众方注销台湾的身份证。陆委会表示讲，虽然人数无介济，也毋过嘛是呼吁讲，个人若有中国户口，就要主动放弃、主动注销。为着阻挡敌对势力的威胁，内政部持续进行户口的清查，针对有领中国的护照、身份证件，也是伫中国有徛户口的民众，依法注销伊台湾的身份证，通用健保。目前已经注销50个人。我们都有相关的规定在办理哈。那如果查明属实的话，当然会按照规定来处理。这波注销的名单内底有3个公众人物，包括台军岛东排选手李东宪、台湾籍的老师张立泽，甲泉州台青创业园区总负责人林金城，而且伊是一个通缉犯。这种通缉犯的样态比例占得高吗？我想应该都有限的哈。我们要注销人的身份哈，也要严肃的以他的证据哈事证啊，经过一定的程序。这里面当然有民众检举的，经查证属实。第二个是是政府主管机关去主动查缉到的，还有我们过去有各种的专案，像陆配要放弃原籍。这50个人因为违规伫中国徛户口，所以台湾的户口防废除。另外，还有16个中国配偶确定放弃台湾的身份。根据内政部顶一日发布新的规定，10月31日开始，中国的人民申请伫台湾登记的时阵，除了原底爱交的失去中国户籍的证明以外，还要另外提供无申请、无领、已经放弃或者是注销中国护照的公证文件。你有什么资料就去查吧，按照现有的规定去查，该出击就出击，但是不要弄得风声鹤唳，好像人人自危，大家都很怕。事实上，陆配有很多是不错的，但是有一些偏激的分子伤害到台湾。我是认为不管是陆委会还是就是检调单位，应该根据他们的不当的言行做比较精准的了解那适当的处理。伫咧华社上班的中国籍配偶钱丽，顶一日毋但以中国的法律世界去检举同事甲主管，还佫开卖奖业，鼓吹用武力统一台湾。虽然伊伫台湾的户口已经去互注销，毋过敢会进一步甲伊赶出境？内政部敢若讲，连审会会牵连到的机关真济，会配合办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